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兄弟们。Model 3的车子啊，停了半年这个老铁啊，停了半年没去看，这个车子是完全启动不了的一个状态。这个是2020年的Model 3。很多兄弟在好奇，这油车的话，我停个1年2年，我回去我直接把电瓶一打电，基本上还能启动。那我们电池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呢？就我们这个粉丝一辆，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以后，发现过去开车车子启动不了啊。第一呢，肯定是我们这小电池会亏电，这小电池就切双电池12伏的，这种电池基本上也就只能撑个1个多月2个月啊，也就基本上1、2个月的时间，它可能就会没电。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了，小的不用小啊，你肯定会没电的。如果说你的车子是3元锂的电池，那还好，因为3元锂的电池它一般稳定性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之前有碰到一个粉丝是磷酸铁的电池啊，停了差不多1年以后回去启动啊，发现车子第一启动不了，第二呢，因为磷酸铁以后它可能会有一些自放电啊，时间长了停到来也会有自己会放掉一些电的一个可能啊，回去以后去启动。第一呢，车子启动不了；第二呢，这个大电池放坏了，在4S店问了一下，14万的一个费用啊。所以说呢，兄弟们，如果说你们的车子长时间停放啊，我建议你们呢，第一呢，把12伏的锂电池负极拆掉啊。如果说家里面有条件呢，叫一个邻居亲朋好友过个1个月左右半个月就去开你的车去溜一下，充一下电，这样的话你的大电池大概率其实没什么问题的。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兄弟们。Model 3的车子啊，停了半年这个老铁啊，停了半年没去看，这个车子是完全启动不了的一个状态。这个是2020年的Model 3。很多兄弟在好奇，这油车的话，我停个1年2年，我回去我直接把电瓶一打电，基本上还能启动。那我们电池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呢？就我们这个粉丝一辆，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以后，发现过去开车车子启动不了啊。第一呢，肯定是我们这小电池会亏电，这小电池就切双电池12伏的，这种电池基本上也就只能撑个1个多月2个月啊，也就基本上1、2个月的时间，它可能就会没电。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了，小的不用小啊，你肯定会没电的。如果说你的车子是3元锂的电池，那还好，因为3元锂的电池它一般稳定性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之前有碰到一个粉丝是磷酸铁的电池啊，停了差不多1年以后回去启动发现车子第一启动不了，第二呢，因为磷酸铁以后它可能会有一些自放电啊，时间长了停到来也会有自己会放掉一些电的一个可能啊，回去以后去启动。第一呢，车子启动不了；第二呢，这个大电池放坏了，在4S店问了一下，14万的一个费用啊。所以说呢，兄弟们，如果说你们的车子长时间停放我建议你们呢，第一呢，把12伏的锂电池负极拆掉啊。如果说家里面有条件呢，叫一个邻居亲朋好友过个1个月左右半个月就去开你的车去溜一下，充一下电，这样的话你的大电池大概率其实没什么问题的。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兄弟们。Model 3的车子啊，停了半年这个老铁啊，停了半年没去看，这个车子是完全启动不了的一个状态。这个是2020年的Model 3。很多兄弟在好奇，这油车的话，我停个1年2年，我回去我直接把电瓶一打电，基本上还能启动。那我们电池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呢？就我们这个粉丝一辆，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以后，发现过去开车车子启动不了啊。第一呢，肯定是我们这小电池会亏电，这小电池就切双电池12伏的，这种电池基本上也就只能撑个1个多月2个月啊，也就基本上1、2个月的时间，它可能就会没电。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了，小的不用小啊，你肯定会没电的。如果说你的车子是3元锂的电池，那还好，因为3元锂的电池它一般稳定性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之前有碰到一个粉丝是磷酸铁的电池停了差不多1年以后回去启动发现车子第一启动不了，第二呢，因为磷酸铁以后它可能会有一些自放电啊，时间长了停到来也会有自己会放掉一些电的一个可能啊，回去以后去启动。第一呢，车子启动不了；第二呢，这个大电池放坏了，在4S店问了一下，14万的一个费用啊。所以说呢，兄弟们，如果说你们的车子长时间停放我建议你们呢，第一呢，把12伏的锂电池负极拆掉啊。如果说家里面有条件呢，叫一个邻居亲朋好友过个1个月左右半个月就去开你的车去溜一下，充一下电，这样的话你的大电池大概率其实没什么问题的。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啊，兄弟们。Model 3的车子啊，停了半年这个老铁啊，停了半年没去看，这个车子是完全启动不了的一个状态。这个是2020年的Model 3。很多兄弟在好奇，这油车的话，我停个1年2年，我回去我直接把电瓶一打电，基本上还能启动。那我们电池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呢？就我们这个粉丝一辆，这个车子停了半年以后，发现过去开车车子启动不了第一呢，肯定是我们这小电池会亏电，这小电池就切双电池12伏的，这种电池基本上也就只能撑个1个多月2个月啊，也就基本上1、2个月的
月的时间，它可能就会没电。那这个车呢，停了半年了，小的不用小啊，你肯定会没电的。如果说你的车子是3元锂的电池，那还好，因为3元锂的电池它一般稳定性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之前有碰到一个粉丝是磷酸铁的电池停了差不多1年以后回去启动发现车子第一启动不了，第二呢，因为磷酸铁它可能会有一些自放电时间长了停到来也会有自己会放掉一些电的一个可能回去以后去启动。第一呢，车子启动不了；第二呢，这个大电池放坏了，在4S店问了一下，14万的一个费用所以说呢，兄弟们，如果说你们的车子长时间停放我建议你们呢，第一呢，把10F的锂电池负极拆掉如果说家里面有条件呢，叫一个邻居亲朋好友过个1个月左右半个月就去看你的车去溜一下，充一下电，这样的话你的大电池大概率其实没什么问题的。长时间停放确实有风险，会把你的这个大电池放坏